卡 action， 大家好，食饱未？太上老君讲中清正经。真正日常生活大真理，就以困来讲，适当的困眠是补充能量，过量的困眠，互令人颓废疲劳，所以莫荒废来处的节日，先多利用时间充实家己，就是爱加充电，还追求欢喜。总会想要做主宰者，总从别人操弄反射，还是以道理为主，上要离袂开贪念一开，恶梦无断。这时就必须伫滚滚红尘中搞尽脑汁，去甲别人争长短，用心争名利，用身体去做交际应酬。当一气无来，无身体，身体歹歹咯，有权有势，又会当安怎呢？敢有身体，而有心无力，又有法度甲人争啥物？迄个就无啊！保留身体，甲好好照顾你的心，这才是上重要的。该为心无非自性界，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少女的笑，可以爱用就莫用，因为咱毋是仲裁者，法律自然会惩罚犯罪的人，咱嘛免在遮放在心内，当成负担，免去批评别人的过错，就袂走口呀，甚至心呀意呀，内心无乱自性定，无受外界的迷惑，内心静如止水，妄念无生，其灵论冷静思考，智慧就会悠然而生。花，内心无处自性花，处执着呀。当内心执着时，心就会互执着的空来转入甲占随着妄想的念头，一直想要得到想要着的物件，自然无法度客观判断。智慧当然也袂产生。静，无当为静，无当知静，意为定。定静本来就是一体，冷静无冲动，思维精密，任何代志拢逃袂过你的法案。台湾俗语讲得好，心静即参定。智慧悠然生，静慧不动即无生，热念无生即清净，远离食净道，小意可入道，无缘可做道，无义食清，清食净，净食明，净食明，明食日子，青天地海，拢然离处，冷人所不冷，就是一种高深的修为，甲修炼，显现出来本身力量以内涵，以受人尊敬，格调自然高人一等。忏悔，反省家己的过错，永无再犯，是世界上好的办法。在反省忏悔的过程中，一直正视所做过的代志，结果正视真理。忏悔也是领导，真正上好的法门是达禅定、达智慧。无理，理的是相对，无理即是心脉执着相对。上简单来讲，就是包容、超下、以相对，主动下之事，圆融摆渡，是无冲突。无冲突的心就无负担，心智清净。无尽，乃至讲无语言上的争执，路径会无断形成小
富，真中佛法之办法，故自我修行，无在志，平等所有众生，你对平等对待，无你大我大，无你小我小，无拄在是所有人拢是一体，就袂替别人做决定，命令别人，彼此互相尊重。相敬如宾，大家若会当融洽相处，心相安逸，自达自在，莫以我为主，都徛伫别人的立场上，就是咯。大家讲对无？一个生活中，人事物法理的不期而遇，为之每个人人生中拢有不同的不同的这是好是歹，甲每个人的修为有关。有修行的人，较袂拄着恶缘。你用有修正的心、真善的心去对待别人，别人会用同样的心去对你，自然袂碰到拄着恶缘。虽然以真善顶决为心体，去处理所拄着的缘，缘出现就做出。冤缘灭邪执，这就是一生中上需要做的代志。机缘是人事物的契合点。你打拼你做工课，你无形的机会中，会互头家、主管、同事，会互朋友、同业，就会必然出现。与你有交集的代志就会发生，其中可能有好运、歹运、好事、歹事。你也会把握机会圆满完掉这个缘，你就会有第二届的好缘就出现。若缘的无圆满，也会有第二届类似的机会，互你修正去圆满。所以机缘是爱把握的，你随顺机缘可以表现气度、本人领导、世界、真正的心性。除非你啥物拢毋做，就是入坑断尾，你绝对袂有任何机会出现的。大家讲对无？缘就是做，正善的做，无求的做，无德的做，为做当中去体验相对的所显现的真理。这应证别人袂知，因为每一人所做代志拢无共。每个人是自身的应证嘛袂同款，只有家己知影了尔，这就是自证自悟。说明本无说明，只是来缘了尔。来圆满的缘掉所谓的缘，迄就无枉此生咯。无贪心自性，无取意，无私，意念三界空，无求出无作。任何人事物法理出现伫你面头前的时阵，其实伊是无当的，无问题。迄就是你看到、听到、拄到了尔。真正是你内心的波动、心执着、分别、起心动念、甲贪心妄念，像一支热滚滚、烧喷喷的鸡腿伫你面头前，伊是无当的。当是你的心，你产生要食的念头，心就攀燃，鸡腿就互你食去咯。心本身无问题。全看用时会正确，爱利用一切心，而莫互一切心所利用。用心的共时阵，莫有忘记；用对的时阵，仍然是圆满。这就是妙用。每个代志好好利用心去处理，莫互心丢出来就困扰。面对外来机缘的事，可做可无做，愈为包容相对，合情理有利他的代志拢会使做，无合情理；有违背正善的代志就无做。当下做与无做，皆无妄执、无利益、之德的问题。面对外来言语，称赞也好，批评也好，嘲笑也好，当下袂用伊有所反应，无伫家己的意见，无反驳，一笑置之，圆满就好。着古谈经去讲的，是轰动还是翻动的？是真正心动还是不管轰动还是无动？鱼仔动还是无动？只要你的心顺其自然去感受就好，就无空甲鱼仔的问题，也无有动与无动的问题咯。